现在长了快8斤了，就是从那个病到最后，最后一天不发烧了，体重跌到不足100斤的时候，开始算，现在是130，是53.9，长了8斤了，但是现在，哎呀，这肺啊没事。以前你的病就是肺或者末梢啊，一攻到肺末梢的时候，浑身就跟针扎一样，然后那肺就咳，浑身就痒。秋伤于湿，冬为咳嗽。秋天的湿会传到那个湿到上焦，是吧？上焦开发不是气吗？上焦开发，宣五谷味，这都是湿，没有五谷味，这就是寒，这就是渴，它得往外吐，而不能宣到身体，宣到脏，对吧？那老师，您就是说这种咳嗽不太长？对呀。但是就是说这个，就是说你秋伤于湿以后，你从秋伤于湿开始治，不可能一下治好，所以你就得告诉他，过一阵儿会咳嗽，会有痰。所以我在我那个吃四逆汤的注意事项里不也写了吗？吃完了会咳嗽，痰多，对吧？就是这么个道理。所以这个传遍不是说秋伤于湿，我一下把湿治好了就没事了，对吧？一下治不好的，啊，而且它是，就算治好了，它一定得往上往外传呢。到了上一个经，它必然有上一个经的症啊，对吧？就算到了太阳经，它恶寒也得不发热，它也得有太阳经症。是这样吧？所以就是把这个《伤寒论》给背下来，弄明白了，将要怎么发展也就清楚了。啊，别到时候人家说你越治越重。你像我这个就是脾胃这湿，因为身体刚好嘛，脾胃肯定很弱。这个脾胃弱，肯定就是有湿的，是吧？下焦的气上来也不足。所以这个有湿，然后再往上扬一扬，到上焦一定咳嗽，嗽就是有痰嘛，是吧？然后再一轮回，再一7日啊，再一半月，下焦足了，中焦更足，上焦就轻了，或者上焦突然发一次烧，然后就好了，对吧？发烧就是为温病，上半身热，或者恶寒，对吧？行，就说这些吧，记着啊。饮冷伤肺，为什么饮冷伤肺？老喝凉的伤肺。都是差别的东西，赶上什么跟你们说什么，要不我就忘了，知道吗？说老喝凉的，其实上伤的是胃，但是胃伤了，因为肺的气是由胃中焦来提供。伤什么了？伤阳明，阳明气。伤了中焦向上焦输布的气，因为它凉就要往下降。是吧？感觉有点热，它才往上走，对吧？老吃凉的，胃火就不容易到中焦，对吧？就不是说胃火，就是总是在胃的上脘那儿形成一个盖儿，对吧？起码是个湿盖儿，是不是？它是那个压制气机的，或者说减缓气机生发的。你要老吃就不好。
有时候真的有这种火呀，抿一根雪糕就完了。雪糕你抿一点，它到胃的时候已经到10来度了，是吧？你要喝那5度的那饮料，咕噔下去还是5度，是吧？所以吃雪糕比较好，吃冰棍啊。但是呢，不想吃的时候一根也别吃。你刚才拿了这个，现在我不是咳嗽吗？秋伤于湿，冬为咳嗽。冬是什么是冬啊？开始生发的时候。冬至啊，冬啊，冬它不是说就是闭藏啊，冬就是指藏够了生发，结果一生发，因为你中焦秋伤于湿了，因为你生发到冬天阳气生发的时候，生发到肺，生发到上焦，那不都是湿吗？湿不就引起咳嗽吗？湿就是引起痰嘛，是吧？为什么到了上焦？为什么就是说，这个湿到了上焦以后叫冬呢？冬为什么能到上焦呢？是个问题吧？是因为是上焦开发吗？对呀，气是上焦开发，宣五谷味是为气啊，对吧？老说是下边春天生发的气，但你上焦能开发，才能引申出你春天生发的好。你春天生发不好，然后中焦就湿，上焦就咳，就必然咳嘛，是吧？因为你宣上来这东西，它不是五谷味。记住这个“饮冷伤肺”这句话。